两代人终究有两代人的生活方式，如果长时间生活在一起，大多时候只能靠各自的忍让来维持表面的和谐，总有一天矛盾会爆发。善待儿媳就是爱自己的儿子。我觉得最好的婆媳关系就是降低期待，保持距离，懂得分寸，相互尊重，做好本分，再提情分，这样世界才会变成美好的人间。